于总，对不起，我手机被偷了，朋友圈已经删了。视频不是我发的，抱歉，是我的问题，是我的错。如果我注意看手机的话，也不至于在朋友圈上挂那么久。这段时间暂时别来公司了，给你放完时间带薪假。为什么？于总，您是觉得我出现在公司会给您添麻烦吗？你觉得不会吗？视频不是我发的，视频里有酒店的素材，还有节目花絮的素材。我已经联系了金导，看看有谁经手了花絮，我会找到证据的。会在意视频是不是你发的吗？好，你说不是你发的，证据呢？即便你有证据，谁会关心，谁会相信？他们只会觉得你在欲盖弥彰，然后引发新一轮的话题发酵，让原本两周之内就能消停、20天就能消失的事，变成几个月的话题狂欢。你身为公关部总监，这点最基本的判断都没有吗？我在意是谁发的，我在意你是不是相信不是我发的。信不信不重要，重要。所以你不信我？你觉得这是我使的手段，所以你不想看见我省得心烦？我辞职，于总，你根本不想再看见我，你只是担心你要求我辞职会再惹非议，不是吗？这件事情本来就是我的错，造成了困扰，我很抱歉。您不用为难，我等一下就发辞职申请。我说让你休假，意思就是让你休假，你做什么过分解读？20天假，消失20天，舆论自然就会消下去。我还给你发工资，这么处理有问题吗？我不在乎公司的人怎么看我，我只在乎你的想法，我只在乎你是不是能相信我，是不是还想再看见我。你就不能先理性一点吗？我的理性就是立刻辞职。我不会批的。为什么不批？你看着我会困扰，我看着你也会困扰。我都没困扰你，困扰什么呀？朋友圈虽然不是我发的，但是眼神和状态都是我真实的。你想清楚，即使是休20天的假，舆论消下去了，但是我对你的心思却是消不下去的。如果你没有办法面对我，就请让我辞职。给我讯息，也许更该问问自己，释放最大勇气。